Yummy！ 资深吃货。好甜，但是没我甜。奶龙，你差不多得了，喝一下都不给小气鬼喝凉水。你喝热水烫你嘴，喝我一只还多嘴。嘻嘻，被你发现了。哦，你要不要也来一嘴？龙龙的鼻血在脸上胡乱的拍。哦奶龙，好大一头鱼啊！遇事不要慌，看我盘它。啊呜！这鱼可是生的。这样不就熟了吗？啊呜！奶龙，你可真讲究。呀！奶龙，好吃的蛋糕来喽！嘿呀！去加油！你一根呢、我一根，你一根呢、我一根。嘻嘻，小七辛苦了。不辛苦，命苦。小七，你有一根甘蔗比我的长耶。明明差不多嘛。看吧，我的眼睛就是尺，这根长的给你吧。奶龙真好。小七，你那根长的再分我一半吧。可完滚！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哦。